今年肺部出现问题的人可能会增多，包括我们出现的鼻炎呀、咳嗽、肺部基础疾病的人要格外的注意了。即使风邪过盛，我们前期预防，做好调养，就不会出现隐患。教您一个小动作，拍打肘窝，肘窝就是在这里。《黄帝内经》说，肺心有邪，其气流于两肘。那么咳嗽、气短、睡眠不好的人，可以多拍这里，每天拍50到100下，稍稍用力，以我们舒适为度。这个动作能够疏通肺气，同时养心凝神。